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刺客教条四：黑旗》。上一集我们接到主线任务，说需要船来防御，所以我们出海找方舟号。$1,000,000 worth of reals was sunk that day. Devil, love a hurricane. We'll have a dive there one day. See what we can rummage up. Diving them wrecks would be a nice change of pace for us. No need for violent actions against merchants and such. Well, that's some soft talk coming from a pirate. And as it happens, I mostly agree. We'll save the clashing of cutlasses for the military.And them that get in our way. In 哪里呢 Easy as she goes. No telling what you may find. 好哦，开慢一点。Don't soil your breeches, lads. 这么大的雨，要看到也很难吧。只找到一艘重帆船。Hold with them there, Captain. 有吗？有看到吗？哦，变暴风雨了！搞什么？没有呢。前面那个吗？还是没有。到底在哪里呢？再往前就要被发现了。哦，找到了。大师的方舟好，60等的军舰，60等哎！我目前打过最高的才23而已。Keep your distance. We'll strike when fortune favors us. Under cover of darkness, most likely. Ah, you may come to that. 这个不可能打得掉啊！主要我要是被他发现，大概瞬间被轰成碎片吧。虽然说他慢，但我还是要用全速才跟得上。我直接进入右边那艘船的视野范围。哎呀，被发现了！我想说有点距离的，就他不会把我轰成碎片，而是直接就失败。我从那艘船后面绕过去，虽然这样会有点远。希望我的船速可以补足那个距离上的差距。
我们又来，绕不过去。 那好大哦！应该还转回去了。哎呀，他起疑了。好险！ They're all alone, sir. Ship, sir. That's the man of war. 我已经航行100海里，好远哦。 再来，你会不会发现？糟糕，太远了！快快快的！全速前进！用旅行速度的话，我应该就不会输了。还好那艘船自己转开了。 Friend of yours? Not a man I call. But we've been doing this kind of work for so long. 你们居然要去攻击那艘船？你们有什么毛病吗？ Oh. 这我已经知道了，之前打架的时候就知道。 They fire mortars, Captain! Gallants! Royals! Studs! Douse the Royals and Tops! Move! Move for all your warriors! They've landed a hit from the enemy! To Larboard, sir! Raise! Some wrecked cargo adrift here, sir! 这次应该就没事。 To Starboard! Two blocks by here! 我要还击吗？ They're firing mortars! All sail! Seal! Run! 好险！ Charles Vane, slinking off with his tail between his legs. That's good news for us. 那猪一样的队友。 六艘船，希望是炮艇，不是炮艇的话就麻烦了。虽然我已经打了很多艘船，都是炮艇。拜拜，拜拜。 Ease off the wind! So exposed to fire! Enemy fire! There are only more lands ahead! Fire! Look, Captain, well placed shot there! Fire! Two planks! They are firing fire! We've been hit! 打太高了。 Enemy fire! Fire! We can find the enemy! Fire! Fire! 看一半。 Fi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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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ire!
跳中，他吹挡住了。穿银裳。结束。啊，可是方舟号嘞。Sailing for that island. I know the place. Natural stronghold used by a French captain named Ducasse. Julian Ducasse, the Templar. Name's right. Didn't know he had a title. I know the man. And if he sees my ship, he'll know it from his time in Havana, meaning he may wonder at who's sailing her now. I can't risk that. And I don't want to lose that galleon. Let's think on it. Maybe wait till it's dark before hopping aboard.对方如果认得我的话，要突袭就比较困难了。我拿抢来的东西去做了一些升级，尤其是捕鲸小艇，我把它升到比较多血，再来试试看捕捉白鲸。It's over there!奇怪，怎么都没中？ Tie her down! He's off! You see that, lads? Nice one! Stung him! Get him before he snaps that tail! Coming on, Steve!He's gunning for us! Ow. 我应该丢两下。Oh, he's angry, all right! 来不及了。哦，这次船鞋比较多，如果它尾巴少像是两格的话，我就用我的船的鞋去跟它换。这是一个办法。He's pulling something!Gotcha! See that, lads? Watch it! The tail! Oh, 不要打，让他追我。Lucky man! This one's dangerous. 有稍微超过两格一点了。这样的话我还可以撑两下。There he is! Starboard bow!We have him on the line. Steady now, lads. 或者是一下，两下吧，我觉得。Gotcha. 或许没有问题。Yes. Yes. Success. 因为我提升鱼叉，所以应该也比较痛。He's fast, Captain. He's gonna sink us.都不知道哎，这搞不好再打一下就翘了。There he is, starboard bow. We have him on the line. Oh, it's a hit. Stung him. Ha! Yes.等一下，我刚刚注视到他的尾巴了吗？完了完了，杨顺，我丢，再丢一下，哎呀，这个死了，哦，他死了，耶，杀了白鲸了。哇，比之前补的还要大超多哎！ Well done, Captain. 太好了，我终于
捕到这只白鲸了。再来就把这附近的问号地区攻略攻略好了。大马岛有大马吗？上不去。哦，哎，这个侦察塔好像不太好上。对准。哎，不是，你干嘛下来啊？总觉得这些岛看来看去都好像差不多了，快速点缀吧。那里还有一张藏宝图。金鱼差位置，哦，没有，不在这。怎么会被发现？吧。哦。被抓死了。啊！哦，哦，痛！Captain Kenway, just in time. 完成银色大马岛。再来，我们就去隔壁那座岛。还是要先去堡垒呢？要不要隔壁这座岛好了？赫鲁克岛，这个岛东西比较多一点。错面了，
这个岛房子密密麻麻的，我有点像那个连剑滩吗？还是哪里啊？忘记了。记得之前也有个岛是这样长，盖了很多房子，不是长了很多房子。那里有一封新的信。我的第一个白日梦，我仍然能清晰地回想我的第一个幻想。毕竟我原本都只是能感受到两边的灵魂所传来的想法，但在某一天，我成功地开启了窥探第二个古老灵魂的那扇窗，进入我的第二生命。那是我4岁的时候，时间刚进入秋天，我跟父母去一个叫做烽火山的地方郊游散步。结束午餐以后，我们就爬到更高的地方俯视整个城镇。这时突然我感到一丝凉意，世界似乎暗了下来，然后又发出了闪光。我往后跌落，落入一对看似宠爱我的肩膀中，臂膀中，有个声音对我这样说：“无爱，安息吧。”声音充满爱意，却让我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但这个声音继续开口：“你的牺牲不会白费，现在你必须先跨越这一世，就可以重生，并与我长相厮守。”以前从未有过这种受到如此深沉爱慕的感觉，而天空突然再次出现，世界也重新放出光明。我听见我的父母在呼唤我，于是我从地上爬了起来。4岁有办法感觉这么多东西吗？有新的船歌哦，我已经好多船歌了耶，不过都看不懂，就算了。刚刚补的白金抹香鲸，作为壮硕抹香鲸的巨大变种，这种可怕的动物事迹已经有好几百年都被大家四处传颂着，所以在18世纪真正出现一尊标本的时候，令人相当震撼。将近150年前，美国作家赫尔曼·梅尔维尔写的就是这样的一条鲸鱼。难道就是我以前看的那个小说吗？难道他真的是抹香鲸的远房亲戚吗？还是邪恶生物的化身？这是真的吗？还是开发者为了好玩而放进来的东西 ？DM， 如果令人不安的虚构之物让你难以招架的话，那就去转行吧。还有动物、哦、鹿，我什么时候遇到鹿了？提动物，加勒比海地区存在许多鹿的亚种，有发现在千里达托贝哥的红角鹿，还有殖民者在18世纪引进的弗吉尼亚鹿，也能在佛罗里达看到。这样有点虚，我们要不要多生几种出来？生之杀手鹿，好啊！生之杀手鹿跟我一起当刺客，我还可以骑的。好，没了。Hey. 又来了。嗷！你以为我看不到你，我就挡不到吗？
这样就算暗杀契约了嘛。入侵者，一群掠夺者在附近为了好玩而残杀稀有动物，阻止他们。这一次跟圣殿武士没有什么关系耶。等一下，1000多公尺，附近。这样算附近吗？隔壁岛去了、欸。一下就让我找到目标了。哎呦，这边马上有卫兵。这个的话，我没有意外，我应该是可以不被发现的，就站在那里，偷偷打他就好了。比较麻烦是现在来的这个，看有没有办法在他反应过来先杀他。成功。哦，卫兵，我等于去那个底下，才不会被卫兵看到。到那个台子底下。要被看到了吗？好，刺杀！没有刺杀到，没有刺杀到。哦，好吧，再等一个机会。我们上去不知道行不行？不行吗？这里跳过去。那这里呢？右边。啊，没死！搞什么？没死！哦，原本可以不被发现的，我以为他一枪就会死了。那我们这期 episode 差不多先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明天见，拜拜。把这些士兵都杀掉来泄愤，可恶，可恶！我的五百块，我的五百块，我的五百块。文装兵快，你太慢了，拜拜。还有一只。哎，怎么跳下去？这是士兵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搞什么？好啦，拜拜。